坐在沙发上用电视看电影，坐在餐桌前用电脑追剧，还是拿着手机挑选节目，这是新生代影评作家奶妈的日常。不需要定时定频，也是 OTT 影音串流平台的特性，全世界的戏剧电影节目都可以随选随看。因为其实在不是 OTT 平台的网站或者是就是其他管道找到的剧，基本上画质都很烂。可是因为我为什么会喜欢 OTT 的原因跟下载，其实我后来仔细想过，是因为画质跟找剧方便。剧种的话不限，但是我都多半都是看欧美剧比较多，我反而韩剧看比较少。然后偶尔看到大家有在讨论很高的陆剧跟韩剧就会看。主要撰写欧美戏剧影评的他，也因为 OTT 平台上有排行榜机制，最近开始收看暌违已久的台剧。其实我本身对台剧的想法就是，只要这个剧是很夯有被讨论的，我基本上就是都会去看个一两集，就是因为好像故事先做出口碑，然后最后才会吸引你去 OTT 平台看呢。OTT 串流平台全面攻陷三 C 荧幕，也展开了一场全球性的影视产业新革命。根据 Digital TV Research OTT 电视和电影的全球收入调查，2020年产值约为1060亿美元，一年内增加了230亿，2021年来到了1290亿美元。照这个态势继续发展下去，预估到2026年， OTT 全球收入将会上看2100亿美元。 It feels like it belongs to someone else. 这块超级大饼 OTT 平台争相抢食，纷纷砸重金推出吸金的影视作品要抢滩全球。龙头 Netflix 在2016年就率先制作单集成本650万美金的影集《王冠》。短短五年，几家大型国际 OTT 平台为了争抢地位，制作预算翻倍，砸钱毫不手软。像是 Apple TV Plus 推出的影集《末日光明》，单集制作费1500万美元 ；Disney Plus 原创漫威影集，每集更是高达2500万美元，也让这场内容大战成为资本战争。应该说，整个内容产业的市场，它已经被 M 型化了，它已经两极化了，要么你就给我看最厉害的东西，那这种东西通常是在 Netflix 或迪士尼在 Apple 上面看得到，要么我看最快速最容易消化尺度最荤素不忌的 YouTube 的影片。影视内容走向两个极端，有钱的如国际平台砸钱找卡司做特效，没钱如 YouTuber 比创意拼话题，挟带资金砸钱做戏，这一套玩法首先冲击到台湾长久以来的戏剧制作环境。单打独斗的时代已经过去，戏剧龙头三立电视台在2021年7月宣布不再自制原创华语八点档与周日偶像剧，未来将改以合资与采购的方式经营。所谓的合资，就是电视台制作单位 OTT 平台三方合作，专联专城墙，瓦连瓦城防，不仅资金翻倍，连投资风险都可以分散。这几年其实也因为大概应该是四五年前 Netflix 进来之后，对他们开始带动了整个台剧制作规模的向上提升，所以台剧的规格从以前可能一集是200万，到 Netflix 进来之后，可能一集搞不好可以拉到可能500、800-900，甚至于到这一两年都听说有一集1000000万的台剧的制作规格这样。它其实带动的是一个多元的题目的一种制作，那制作公司能不能在这个中间中找到相对应的编剧、导演或是概念被青睐，我觉得这个反而是制作公司开始要面对的一个题目。文生豪、林柏宏贴近市井的打火职人剧，周渝民、张荣荣悬疑烧脑的凶杀疑云，还有集结大明星林心如、杨锦华、凤小岳复古场景的爱恨情仇，这些华丽的卡司宣告着制作台剧资金回流，明星回归来拍戏，同时开创多元剧种。不过紧接而来的隐忧是，这些卡司这样的制作规模有没有办法找到国际平台来买单，而不仅仅局限在台湾本土市场。
这个时候其实出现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供需的问题。一年一档一两亿的戏，其实如果你要卖给单纯靠国内的 OTT 平台或是国内电视台来买单，是没有人买得起的，因为其实100%肯定会赔钱。那于是乎大家想说，能够负担得起这样子大型制作规格的戏剧，也就只有国际平台。所以他来台湾这边投资戏剧，他的投资短期内也不太可能像他们投资日本跟韩国这么多。可是如果当市场上面出现的都是这种大手笔的台剧的制作的时候，台湾的本地公司如果又买不起，那如果国际平台他本身又因为他自己政策的考量，他又无法每部都买，那剩下的戏怎么办？这个其实会是另外一个隐忧。由于台湾市场小，制作方电视台本土 OTT 平台花大钱做戏，能不能回收是潜在隐忧。于是三方都希望能够跟国际平台靠拢，因为如果内容够精彩，能够被 Netflix 青睐，版权被购入的同时，也许就有机会要上193个国家的播映平台。只要争取到这些国际平台合作对象，基本上回收利润就不成问题。在有了资金开发市场之余，首先要吸引国际平台购片与投资， IP 就成了重要指标，也就是找到合适发展成影视作品的故事题材，以内容取胜才是根本之道。就当这些 OTT 平台们他们希望巩固他们的会员，他必须要做很多新创原创的东西，或者是保有 IP， 让观众随着这个 IP 进来。我想这个接下来 OTT 就会开始做这样的一个抢占。那制作公司来讲，它能不能符合这些 IP 的创造，或者做这些所谓新颖的多类型的东西，那这个就是大家的考验。欢迎哦，来哦，一、二、三。像是华视制作的《熟女养成记》就是改编自作家江娥的同名散文。第一季的单集制作费仅有190万，因为《女人40》与《少女成长日记》的接地气故事获得热烈回响。第二季开拍时获得 OTT 平台挹注，单集制作费来到了400万，版权还卖到了韩国，甚至有计划续拍第三季的可能，要将 IP 发扬光大。所以我们是觉得这样一个团队应该是可以拍第二季，因为第二季就没有所谓原著了，这完全是自己的剧本。那这样子延伸之前的一个剧情而已。像我们之前可能很多台湾的戏剧有在 Netflix 上映，因为它是亚洲区或台湾区首播，那我们就是全球首播，我们条件是谈这样子，所以它会翻成西班牙语啊、英语、日语或者是德语等等的。这样的一个全球首播如果能够谈成的话，其实会让我们的这个《熟女2》的这个成绩会更亮，因为全球会更多人注意到台湾这出剧。熟女我觉得她现在可以拍到第二季了，她接下来应该听说会拍第三季，所以她理论上已经朝向 IP 经济的成功已经迈向了一大步嘛，就是红够久这个事情。然后接下来可能要考验就变成说，她有没有可能从电视从 OTT， 然后再把她的脚步延伸到其他的一些商机去。不止《熟女养成记》是散文改编，职人剧《做工的人》也是改编作家林立清的散文集。《谁是被害者》则是源自于《天地无限》的小说《第四名被害者》。在这个既有基础上来做这样的一个戏剧，总比我们漫无目的的去找一个投资标的或创作标的还更容易一点。IP 确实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台湾现在就缺乏的是 IP。那这部其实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工程。国际平台合作其实上就要看第一个，它是不是有可能发展成 IP， 因为国际平台对于单一个项目本身的兴趣度，还有就是它的 IP 程度化这件事情可能会有点差异。简单来说，就是如果它是一个国际性的 IP， 或者是它是一个比较大的 IP， 或者是它未来已经有一些 IP 的规划，我觉得这一段在国际平台合作上是比较相对容易的。
台湾戏剧一年的产量仅40多部，积极开发 IP 成了大家共同努力的目标。文策院今年举办第二届 TCCF 内容创意大会，集结线上线下影视作品制作单位与电视台，进行市场媒合与交流，让三方都能够借此探寻不同的合作可能，也从中找寻可能的 IP 素材。OK， 其实 IP Meetup 其实就是希望，就是说所有参与 IP 的行述的过程的各个从业人员都可以加入这个平台，大家在上面可以互相认识，然后互相去寻找有题目的题材，然后去有兴趣的就可以去直接联系对方，然后去进行 IP 赋予或是发展。创作者如果我们导入越来越多的能量，更多的支持方案，帮助创作者创作出更多量更优质的作品内容的同时，我们也要让经营者这边的销售或者是推广或者是购买能力是能够同步的去提升，这样产业才能够去均衡的往前发展。一二三木头人碰糖，这些韩国小游戏顿时在全世界爆红，因为韩剧鱿鱼游戏在平台上映之后旋风式夺下全球83个国家的排名第一，以2140万美元的制作成本创造了将近41倍约9亿美元的商机，在制作费动辄百亿来百亿去的内容资本战中可谓小兵立大功，而这一切都要归功于韩国影视产业链20年来的布局。韩国政府在1999年设立文化产业振兴基本法，用法律规范韩国电视业者需要保有80%以上的国产自制节目，也因此大量的原创节目开始推陈出新。2000年初的《冬季恋歌》《大长今》分别结合观光景点和韩国美食，成功推销到亚洲市场。再来放宽商品植入性行销的规范，汽车、家电、美妆、手机等纷纷在节目中亮相。带动品牌曝光的同时，也加速了经济效益，顺利站稳国际市场。如何从在地化的角度出发，却如何去讲述一个全球可能几十亿人口都能够同时被打动，都动之以情的一个人性的一个共通的点的聚集，这可能是台湾真的是要去努力的事情。OTT 平台的兴起改变了全球影视产业链，台湾戏剧终于能够跳脱以往经费不足而导致戏剧制作不够精良的窠臼，在砸大钱的同时，能不能让台湾观众买单，进而制作出全球观众都喜爱的作品？长期专注戏剧发展的影评作家奶妈就提出了最实在的看法。我发现我看剧还有我的家人看剧，其实到最后都回归一个本身，还是故事本身要好哎。然后如果故事本身好的话，讨论度口碑出来了，你就是自然而然就会去看。越在地就越国际，这句话透过 OTT 平台一键全球化的特性，已经在全世界发酵。台湾需要挖掘在地的故事，同时还要培养说好一个故事的能力，先让台湾的观众愿意收看，才能感动全世界，而这也是台湾正在努力的目标。